大晋300年，妖皇饕餮率万千妖怪为祸人间，无路百姓生灵涂炭，妖军强大，无人可敌。很快抵达黄城山防线，距离皇城只差100里，人族危在旦夕。此战之后，我修为尽散，与凡人无异，帝师之位已有心无力。陛下，请回吧。师父，你为大晋，为我。我既为帝师，此乃分内之事。此地煞气深重，需有人镇守，我便留在此处。师父，保重。你想好了？师父，我想好了，我要守护你和镇魔馆。辛苦你了。姐姐，你带这么多禁军来做什么？国师夜观天象，大晋龙脉在此受阻。为重塑龙脉，今日我来拆除这道观。这怎么可能啊！大晋如今国泰民安，龙脉怎么会出问题啊？这是我和师父的居住之地。朕意已决，今日这镇魔观必须拆。让开！姐姐，你忘了当年师父为了救我们，为了大晋，双腿尽断，修为尽失吗？你现在竟然要拆我们的住处！你太过分了！亲王殿下，陛下此举正是为了天下黎民，牺牲一人之居所，换万民之福祉，此乃圣君所为呀！您怎能阻拦？天宇，镇魔关不能拆。当年饕餮妖皇并未被诛杀，连同10大妖王都被镇压在此。封印一破，天下必将再现妖怪肆虐的炼狱。师父，妖物早在10年前就被您诛尽了。您莫不是年迈糊涂，贪恋此地，才编出这等谎话？姐姐，师父从来都是为了我们好，他说的都是实话呀。你忘了父皇临终前的嘱咐了吗？关键之时，一定要听从师父的安排。故命不求矣，千语顽劣，千云柔弱。要是女儿身，朕将他2人约这大晋江山，一并托付于贤士。若千羽惹恼了贤士，陛下放心，我会给他100次机会。朕如今是一国之君，凭什么还要听他的话？给朕拆！遵旨。
姐姐，你看到了吗？这就是你想要的结果。这是真的，你若再执意下去，这个就不是异象，而是灾难。装神弄鬼，不过是幻象罢了，朕才不会信。见此令如见蜀山掌门，此地乃蜀山禁地，尔等速速退下。哼，蜀山掌门令，师父，你真偏心呐！按辈分，我是大师姐，这令牌本该是我的，你竟然给了我妹妹。师父将令牌交给我，不是让我争权，而是要我守护该守护的东西。姐姐，你早已忘了初心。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整座蜀山都是朕的皇家道场，何况这区区破关？皇妹，这10年来你疏于修炼，实力停滞不前，如今的你优柔寡断，早已不配生于帝王之家。陛下圣明，为我大晋万世基业，今日凡参与拆此冠者，赏黄金1万两，官升3级。这破道观哪有什么主人？我们支持陛下，拆了它。对，拆了它，接通龙脉，我们大家都有好日子过。王大叔，李大婶，你们，我曾经救过你们的命啊！哼，你们今天这么做，你们会后悔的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想用这些谎话骗朕？给朕破！住手！吴千羽，这一剑下去，妖魔出世，人间将再变炼狱，你们就是毁灭世界的元凶！哼，剑心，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为了保住这方寸之地，竟不惜编造谎言，可悲，可笑！姐姐，你还有良心吗？师父教导我们修行，为了帮你稳固江山，拖着伤体侵入岐山，斩杀7大妖王。他为你流过的血、受过的伤，你都忘了吗？千羽，心要静，气要沉，遇见不是斗狠，是与剑心意相通。朕承认他曾经有功，但这10年来是朕日夜操劳，才换来大晋太平。而他呢，这10年里只会躲在这山中苟延残喘。如今的你，早就不是当年那个剑仙了。你双腿尽断，修为尽失。如今我要重塑龙脉，振兴大晋，你还要拦我？你没有在拯救我，你是在害我。既然你如此绝情寡义，朕与你师徒之情就此断绝。颠倒黑白，如你所愿，那就断了吧。好啊，既然你如此不在乎，那今日我必破了你的镇魔关。孤明
不求已，千语顽劣，千云柔弱。要是女儿身，镇江的二人约着大晋江山，一并托付于贤士。若千羽惹恼了贤士，陛下放心，我会给他100次机会。第97次了。给朕破！久违了，系统。激活悟性逆天系统，从此宿主的悟性逆天到极致，直通天道。当年我穿越乘着玄幻世界，被人遗弃的婴儿，便激活了悟性逆天系统，后意外被蜀山掌门所救，收为关门弟子。自从修行后，我的实力突飞猛进，20岁成就仙人之下最强，后下山斩妖除魔，转眼已过25年了。第98次。看吧，我就说是幻术，装神弄鬼，吓唬人的。就是，一个残废的守关人能有什么本事啊？刚才肯定是巧合。陛下圣明，此等妖言惑众之徒，应当立即处死，以正视听。陛下圣明，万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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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贫道玄冥，听闻陛下今日欲重塑龙脉，中兴大晋，特率门下精锐前来助阵护法。真人有心了，有真人在此，朕便再无后顾之忧。诸位，此冠才是断绝国运的祸根。方才那并非妖气，而是龙脉被镇压10年，终于苏醒的吉兆。而此人，正是利用邪阵窃取国运、滋养己身的罪魁祸首。是他害得大晋10年动荡。我就知道，请陛下和国师立即诛杀此僚。诛杀妖道，还我大晋太平！诛杀妖道，打通龙脉！诸位，为了大晋万世国运，为天下苍生福祉，今日便请陛下下旨，让我等拨乱反正，还天下太平。请陛下下旨。事到如今，你仍是这副超然物外的模样，是自知罪孽深重，无言以对，还是从来就没把朕和这天下放在眼里？师父守护此冠20余载，说他真有窃国之心，何必苦守于此？方才那冲天妖气，诸位有目共睹，岂是龙脉吉兆所能解释？玄冥真人此言，未免有失偏颇。您常年居于观中，怕是早已被这妖道迷惑了心智。陛下，事不宜迟，迟则生变。既如此，那就如真人所请，现在就破。动手，破了这邪阵。眼睛，好多眼睛！滚开，滚开啊！朕，诸位都看见了，这哪里是什么龙脉吉兆，分明是这冠中2人布下的邪术陷阱。我门下弟子为破邪阵，竟遭此毒手。这2人早已堕入妖道，若不除之，大晋永无宁日。杀了他们，他们是妖人！
为国除害，为真人报仇。诛杀妖道，清剿邪官。怎么，吴千云，你还要为你这妖师辩解吗？你身为皇族，却与妖人为伍，你对得起你姐姐，对得起这大晋江山吗？幻海妖王擅造幻想，惑人心智。你门下3人是被妖气反噬。事到如今还要狡辩？若非你布下邪阵镇压龙脉，怎会引来如此妖物？你才是这一切祸乱的根源。请陛下下旨，诛杀奸细吴千云，诛杀妖道，还我太平！陛下，此2人已入魔道，若不除之，必成大患。请陛下下旨，就地正法。请陛下下旨，就地正法。妖气已蚀其魂，神仙难救，下一个就是你们。吴千羽，过去你自大妄为，我可以为你一力承担，而今你若再不收手，必将大祸临头。你受伤了，你流了好多血。别怕，有我在，就不会让这些妖术伤害你们，伤害大晋。我不能心软，我师与真人皆因此地阻塞龙脉，乃国之大害。朕并非忘恩，朕是为了大晋的万世基业，为了天下苍生。大家不要怕，龙脉受阻，国运不振。今日破除这阻塞之气，便是打通我大晋富强之路。助朕者，非但是朕的功臣，更是这天下的功臣。朕上万金，赐1000亩良田，与大家等共享盛世。他妈的，一个残废装什么大仙儿？为老王晋拼了！就是，他们才是妖人，害我们没好日子过。拆了他！住手！姐姐，快让他们停下！你会后悔的，你会毁了这一切的。就是现在，诸位为国除害！悟性逆天系统提示：第2重镇魔封印已破，宿主实力恢复至过往全盛时期60%。此关若毁，人间便是地狱。你若再执迷不悟，大晋必将毁灭在你手中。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来得及？朕看是来不及了。师父，你看到了吗？这就是龙脉的力量。你窃取了他10年，如今他终于要回归朕的掌控，还想骗朕到何时？第99次。都看到了吗？此乃龙脉现世之祥瑞，真正的龙脉核心就在那冠内真武大帝的神像之下，
那是最后的阻碍。给朕冲进去，砸了那神像！龙脉大成之日，便是尔等封侯拜相之时。黄金万两，权力地位，朕全都给你们！冲啊！为了富贵，砸了神像，我们就是开国功臣。5000羽。终于忍不住了吗？就凭你们2个废物也想翻天？不要！千羽，剑心，看看你现在这副模样，连自己最亲近的弟子都护不住，还妄想守护着破罐，真是天大的笑话！今日大晋的龙脉将重见天日，国运将再次昌隆。这腐朽的镇魔罐，这禁锢龙脉的邪阵，都将成为历史。你会后悔的。就是现在，砸碎它，迎接大晋的新生。姐姐住手！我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不能再砸了，那是最后的了。黄金，是黄金，神像里面藏着黄金。我要黄金，我要黄金！有钱了，有钱了！此等圣物，岂是尔等凡夫能觊觎？那是我师父舍身所化的封印之技，动了它，一切就都完了。闭嘴！神骨也能当封印？他到死还想用谎言蒙骗世人，可悲至极！此宝与我道门有缘。故命不久矣，千羽顽劣，千云柔弱，要是女儿身，朕将他2人约着大晋江山，一并托付于贤士。若千羽惹恼了贤士，陛下放心，我会给他100次机会。第100次，最终封印已彻底破碎，宿主修为限制解除，恢复至100%，悟性逆天系统完全激活。
说过，死关入人间地狱。现在，欢迎来到你们亲手创造的地狱。这是什么呀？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啊！真的有妖怪！宿主10年间用于封印的修为已全部回归本体，悟性逆天启动，宿主修为恢复至500%。剑心，你终究还是没能困住本皇，10年之仇，今日当报！哼，这些妖魔不过是当年被重伤的残兵败将，如今不过是借着封印破碎，苟延残喘罢了。这便是大晋龙脉被禁锢10年的结果。如今这些妖魔冲破封印，虽然带来些许牺牲，但这都是为了我大晋万世基业的必要代价。既然当年剑心留下了这些祸患，那今日就由朕来彻底斩草除根。贫道凌虚子今日便要替天行道，为大晋除魔为道，妖孽受死！剑心，10年了，这一次你还拦得住本皇吗？原来都是他！10年前他根本就没杀死妖皇，他把妖皇藏起来了。就是，如果当年他斩草除根，我们何至于落得如此境地？都是他，都是这个残废的伪君子！大晋的灾难都是他一手造成的。陛下，请诛杀此僚，为天下苍生除害。剑心，10年前你为何不杀？你若当年心狠手辣，将这妖物彻底斩杀，今日何来这灭顶之灾？你才是大晋的罪人！别怕，有师父在，没人能伤你。师父，你训我吧，我下次再也不敢了。可是，只要有师父在，我就什么都不怕。千玉，我们走。他竟然就这么想走，带着武千云，看来还真的是变了。果然呢，说着为大晋好，就是个幌子而已。剑心，你既然要走，做梦！今日，本皇便要让你知道，什么才是真正的绝望！该死！他怎么会？这股力量远超10年前。难道这10年，他非但没有衰弱，反而变得更强了？剑心，去死吧！那可是巨熊王啊！10团妖王之一被一剑秒杀了！啊，这也太恐怖了吧！他竟然强到了这种地步！该死！剑心力量竟还如此厉害，如今我的伤势太重，
10年封印，元气大伤，现在与他硬碰硬，无异于以卵击石。守住了。剑心，你果然骗我！你明明有如此强大的力量，为什么当初你不杀了他们？你为何要将这些妖魔鬼怪藏匿于此？如今又让他们为祸人间！你现在展现出的力量远超10年前，而我为了大晋，为了龙脉，这些年日夜操劳，付出多少心血！姐姐，你太过分了！师父为了大晋，为了你，付出了多少？他双腿尽断，修为尽失，镇压妖魔10年，如今好不容易恢复，你却还要如此指责他。先帝还在的时候，把大晋江山托付给这妖道，没想到他如此对待，真是瞎了眼。果然是人不可貌相。这先帝要是知道此事，估计都要被气晕过去了。祸乱苍生，这种人根本就不配活着。是啊，先帝将江山托付于他，他却将妖魔藏匿，祸乱苍生，其心可诛。千羽，不必多言，我没必要向你解释什么。如今大晋是你的大晋，你酿成的祸自己受着，之后一切与我无关。师父，千羽发誓，一定会一直跟着师父，好好听师父的话，好好对待师父。师父说什么，千羽就听什么。千羽，我们走。剑心，你以为走了，朕就只能养活你留下的烂摊子吗？朕会让你看到，没有你，朕一样能平定天下。朕才是这大晋唯一的主宰。众将士听令，妖皇破风，不过强弩之末。今日便以这帝王剑斩此妖孽，护我河山。随朕诛魔！杀！如今我身有龙脉元婴加持，目前修为虽是化神，但实力也已达大成。这个世界修炼等级是筑基、金丹、元婴、化神、大成、仙人，而这饕餮被镇压了10年，如今正是虚弱的时候。就算他修为在大成，也不算什么。我家小女娃，10年前你靠剑心才保住皇城，今日你这点微末道行也敢狂言？正好，本皇今日便屠祭你全部人族，血洗皇朝！狂妄人族，杀了他！妖皇大人，让我撕碎这女帝，恢复我的力量。血石都是上好的血石，我现在就要补充我的力量。天师宗众长老听令，接十方天地镇魔大阵。哼哼，区妖王算什么？我们天师宗可都是化神期高手。哼，区孽畜，也敢犯我人间！今日便叫尔等灰飞烟灭！妖皇大人，这阵法专克妖孽，兄弟们快撑不住了！请大人出手，破绝此阵。是时候该动手了。
还不赶紧！快退！快退呀！这怎么可能？他们不是强弩之末吗？为什么会这样？这些妖魔为何如此强大？难道我真的不如剑心？当年他是如何一个人对抗这些恐怖的存在？玄冥真人，这些妖魔该如何是好？陛下，这都是剑心那妖道之过。他当年分明有能力诛杀这些孽畜，却心慈手软，将他们镇压于此。想必是这些妖魔在地下封印之中汲取天地灵气，苦修10年，早已实力大增。若非他当年留下祸患，我大晋百姓又何来此等劫难？陛下圣明，当务之急是先回皇城从长计议，以陛下的黄道龙气，再集结我大晋所有强者，定能将这些妖孽彻底铲除。都是剑心，他当年若能斩草除根，今日何来这灭顶之灾？他就是故意留下这些祸患，好让朕陷入绝境。朕绝不会让他如愿。真人言之有理，此地不宜久留。这些人类竟然逃了，败类！真是可惜了，让他们跑了，不然我多吃几个。现在我已经突破境界了。这些败类啊，当年养了我10年，此仇必报。行了行了，把剩下的人类吃了吧。我已经10年没有吃过人类了。不要吃我！救命啊！妖怪吃人了！救命啊！这些大人，我们错了，我们知道错了，求求您回来救救我们呀！我后悔了，我真的后悔了。如果当年杀了那妖物，我们就不该听信那些人的鬼话。剑心大人，求您再救我们一次！去吧，吞噬着人间的血肉与生机，恢复你们的力量，这人间是我们的了。剑心，你这伪君子！妖孽，休得猖狂！此乃大晋皇城，百姓安居之所。有我剑心在此，绝不容你踏入一步。今日我便替天行道，斩妖除魔。哼，这一次你竟然不管这些人的死活了，真是有趣呀！剑心，你终究还是露出了你虚伪的真面目。剑心，待我恢复巅峰，下次见面，必是你的死期。师傅，你说的那
那些好难呀。我才不要当什么皇帝呢。有师傅在，一切都是最好的。师傅会保护我们，保护大晋的。剑心，现在人间已成炼狱，生灵涂炭，哀嚎遍野。当年你以一己之力守护了这亿万苍生，力挽狂澜，如今众生如潮，愚昧时随波逐流，清醒时已陷溺其中。他们固然有错，但那份过错当真值得用整个世界的生灵来抵偿吗？师父，他们今日的苦是源于他们自身的傲慢与选择，路是自己选的，代价也需自己来付。这一次，我不会再出手。师父，请助我变强。钱云已是化神巅峰，离那大成之境仅一步之遥，看来还是想救吴千羽啊。千羽，此剑名曰天地，望你执此剑，心系天下苍生，匡扶正道。师父放心，钱羽绝不辜负师父教诲。你可知此去凶险万分，稍有不慎，便会万劫不复。师父，黄姐她只是一时糊涂，被奸人蒙蔽。弟子相信她终会醒悟的。弟子愿以身犯险，只求能阻止这一切，救赎她。这是他的选择，也是他的道。人各有命，随我来。此处藏有古往今来无数剑修的执念与锋芒。10日之内，找到那柄愿与你共鸣的剑，它将能增强你的力量。但切记，若无共鸣，强行夺取，只会迎来反噬，身死道消。黄姐只是被人蒙蔽了双眼而已，我要去唤醒她。阴阳剑魂，紫青双生。小云，这是要渡大成雷劫了。
变成北门尸首，镇守变成北门的6位化神期统领，全部牺牲。傅云城也没了。陛下，西城南门也。凤兴城西门，大城旗修为的禁军李将军战死了，妖魔已杀入凤兴城内城。为什么会这样？陛下，皇城守不住了，妖魔势大，非我等所能抵挡，请陛下即刻移驾，为我大晋保留最后一丝国运呐！师父，钱宇今日登基，定与师父共同守护大晋江山，永不相负。难道真的是朕错了吗？不，若非践行当年妇人之仁，未将饕餮彻底斩杀，何来今日之祸？归根结底，还是他的错。走。蜀山，朕来了。陛下，这一路上妖魔追杀，死伤无数，幸好还是来到了蜀山，希望蜀山能够庇佑大晋，庇佑陛下。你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10多年前将我从死亡边缘拉回来的正是妖皇大人，他赐我饕餮妖血，让我觉醒了无上神通嗜血妖心。这10年来，我步步为营，取得你的信任，编造龙脉重塑的谎言，将你引至此地，为的就是此刻，用你这位大晋女帝的性命与修为，作为我献给妖皇的晋升之礼。我错了，师父，救我！千羽，你这丫头，我不是说了吗？不要乱跑。为了给师父过个生辰，你至于跑到这么远的地方吗？师父是钱宇的天，是钱宇的地，是钱宇的一切。钱宇听书上说，这灵草能帮助师父提升修为，受伤也没关系的，只要师父高兴。师父不洗澡，要陪钱宇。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。咎由自取？我为你做了多少？我为了大晋，为了你，付出了多少？现在我命悬一线，你竟然不救我！师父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剑仙，陛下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大晋龙脉，为了大晋苍生啊！他身为女帝，肩负一国之重任，何错之有？剑仙大人，陛下是您的弟子，先皇临终托孤，将我大晋江山与2位公主一并托付于您，您怎能如此冷漠无情，眼睁睁看着陛下被奸人所害呀！是啊，剑仙大人，你是陛下的师父，是先皇请来的帝师，您不能不管啊！陛下总有千般不是，也都是为了大晋，为了万民啊！你根本就不是后悔了，你只是要死了。
我为大晋做了多少的贡献？我只是想大晋龙脉好点，我只是想大晋昌盛。我有什么错？我为什么就是咎由自取？你和这些妖魔都是一丘之貉，都是想毁掉我大晋的罪人。黄姐，你到了这种地步，竟然还不知悔改，还敢污蔑师父！吴千云，你竟然敢这样跟朕说话！朕当初登基，建心说朕是他最骄傲的弟子，而现在，吴千云，你是不是早就想抢走朕的位置？我为了大晋，为了他，不惜以身犯险，渡劫提升实力，只想着能回去助他一臂之力，唤醒他的良知。而现在他不仅不知错，都到了这种时候，竟然还如此！剑心、清虚老道，你们这些伪君子，今天终于可以把你们全部都杀了，报仇雪恨。妖皇大人要来了，人间终于是我们的世界了。剑心，你怎能如此冷血啊？陛下乃大晋女帝，你既是她的师父，又是先皇托孤之人。若陛下今日陨落，大晋被毁，你就是千古罪人呐！清虚掌门，蜀山乃天下第一仙门，匡扶正道，守护苍生，怎能容忍这等不顾天下安危之人？蜀山若坐视不理，便是对天下苍生不公啊！剑心，你此番行径依然背逆天道，你既为蜀山弟子，便有守护天下苍生之责。如今大晋危难，妖魔肆虐，你却坐视不理，这与助纣为虐有何异？清虚师兄，此等逆徒，我蜀山绝不能容，当即逐出师门，以正道统。此等祸事，本就因你而起，你若真有悔过之心，便该自己解决，不想解决也得解决，岂能牵连我蜀山清誉？谁爱救谁救。你这么厉害，那你上。你，清虚师兄，你看到了吗？此等逆徒，狂妄自大，目无尊长，请掌门即刻将其逐出师门。剑心，你以为你有多了不起？若非当初父皇招你入宫，你不过是一个籍籍无名的蜀山小弟子而已，你算什么？你仅仅只是在镇魔观生活了10年，便被天下百姓记住。可你这10年做了什么？不过是镇压了些妖魔鬼怪而已。真正的治国安邦是朕，朕为大晋付出了多少心血，你又懂什么？黄姐，你到了这步田地，竟然还如此冥顽不灵！你口口声声为了大晋，可你却亲手毁了大晋的根基。你口口声声指责师父，你可知师父为了你，为了大晋付出了多少？看到了吗，剑心？这就是你拼死守护的人类，卑贱、愚蠢，只会窝里斗。剑心，你这等强者何必与这些凡夫俗子为伍？只要你愿意向妖皇大人跪下求饶，妖皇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一定会放过你，让你加入我们，总比这些卑贱的人类好多了。这天下就应该由我们这些强者掌握。
剑心，我今日该了结了，本皇来取你性命。该死！我杀了这么多人类，屠戮了皇城，他竟然连一丝波澜都没有。难道这些卑贱的凡人，在他眼中连蝼蚁都不如？十大妖皇竟然全都来了，我们怎么可能挡得住啊？都是他，都是他！若是他当年没杀饕餮，何至于引来今日之祸呀？没错，是他种下的因，如今却要我们所有人来承受这果。剑心，你就是我大晋的罪人，你就是这天下苍生的罪人。掌门，诸位同门，事到如今，有些话我不得不说了。眼下局面已是死局，这9大妖王绝非我蜀山能抗衡。难道真要为了某个人昔日的过错，就让我整个蜀山道统万千弟子，还有山下依附我们的无数百姓，都跟着一同殉葬吗？明法长老言之有理呀，剑心师弟修为通天，当以大局为重啊！是啊，剑心师兄，祸是您闯下的，如今对方指名道姓要找您，您难道就忍心看着这1万生灵涂炭吗？没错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何必牵连我等无辜？何必牵连整个蜀山，牵连整个大晋？剑心师叔，求求您了，为了天下苍生，为了蜀山传承，您就出去吧，或许还能换得一线生机呀！牺牲一人而救天下，乃是无上功德呀！这些人真是太过分了！既然是功德，那你们为何不去领受？既然一人做事一人当，那你们为何要逼迫他人？剑心，这就是你拼死守护的人类，人类的卑鄙，你感受如何？你当初为了他们，在我面前摆出那副高高在上的圣人姿态，口口声声为了苍生，现在看来真是可笑至极。既然如此，也省得本皇费心。9大妖王听令，今日血洗蜀山！本皇最讨厌这些满口仁义道德，实则卑劣无耻的伪君子。就让剑心亲眼看着，他守护的这些苍生是如何被屠戮殆尽的。就让这蜀山之地成为你们这些虚伪人类的葬身之所。这人间血石果然大补，本王吞噬3成生灵，如今功力已非昔日可比。就凭你们这些残兵败将，也配拦我？找死！孽畜，屠戮生灵，天理不容！今日我等便是拼取性命，也要除魔卫道，守护大晋，护卫苍生！杀！剑心，你当真袖手旁观吗？师父，是他们鼓动5000余，以国运冲击封印，酿成今日大祸。
如今杀劫临头，不过是自食恶果。路是自己选的，代价也该自己来付。剑心，100年不见，你竟变得比我们妖魔还要冷血。你当初口口声声为了苍生，如今这苍生在你面前被屠戮，你却无动于衷。既然你看得如此透彻，又何必高高在上装什么圣人？不如加入我等，将这虚伪的人间彻底倾覆。不过在那之前，你得先跪下来，让本皇踩着你的后背，踩着你的脸，报当年镇压之仇，践踏本皇100年之耻。行，不理我，上，把这些人都杀了，都吃了。蜀山弟子，跟我一起上！陛下，末将誓死护卫。陛下，为大晋牺牲，是你的荣耀。若非剑心当年埋下祸根，朕何须幸此下策？这一切都要算在他的头上。师父，我不想任何人为我而死，我不想。为君者，可以手段，不可失却人心，这才是你与暴君的区别。剑心，你还要看到几时？非要斗我蜀山弟子死绝吗？见死不救，与妖魔何异？你的道心何在？你枉为我蜀山首席弟子！剑心，你同门都讨厌你，希望你死呢？这就是你拼死守护的。以我对剑心的了解，此人虽冷漠，却绝非怯战之辈。如此局面，他仍不出手，难道他是在忌惮于我？哼，是了，定是本皇如今实力远超他的预期，他不敢贸然出手，他是在忌惮于我。剑心，给本皇跪下！冥顽不灵。这不可能，实力差距竟仍如此悬殊。撤！剑心，断足之辱，本皇铭记于心。待我归来之日，必亲手斩下你的双腿，踏平蜀山。是你见死不救，师父才会惨死。你明明有如此实力，为何不肯早出手相救？你若早些出手，我师父诸位同道何至于此？你这冷血之徒，也配受我蜀山供奉，也配称正道魁首？你根本就是个魔头！掌门，他今日能对我师父见死不救，来日就能对蜀山满门袖手旁观。此
此等冷血之人，岂能再容于我蜀山？请掌门将其逐出师门，以彰我蜀山清誉。掌门，这就是个叛徒！请掌门为玄镜长老讨回公道。若非他，玄镜长老就不会死。没错，掌门，这种孽障就应该逐出蜀山。够了，今日之祸根源何在？尔等心中当真不明。剑心自有他的道理。传令，剑心即日起于后山禁地静思，非诏不得出。皇姐她现在是生是死，伤势如何？她虽然如此对我，如此对师父，可那份血脉亲情，终究难以彻底割舍。蜀山已不可依仗，剑心你冷血至此，就休怪朕自谋生路。陛下伤势可有好转？陛下多虑了。贫道虽未明随陛下前往蜀山，但暗中一直在关注皇城动向。如今妖皇饕餮在蜀山受挫，以其睚眦必报的心性，必会转而亲力攻打皇城。贫道愿倾天师宗残余之力，与陛下共守此城，直至最后一刻。师父，等天下太平了，我们经常这样出来玩，好不好？而如今，自己的师父连救都不肯救自己，不救大晋。好啊，那便让这皇城成为我等最后的战场。朕要与大晋共存亡。玄冥真人，如今之事，朕该如何是好？陛下愿信贫道，便是大晋之幸。如今内外交困，蜀山坐视不理，道盟人心涣散，唯有陛下与贫道愿为这天下苍生殊死一搏。真人为何如此助我？贫道身为天师宗宗主，道盟盟主，所求无非大晋安泰，黎民康乐。蜀山看似超然物外，实则自私冷血，坐视皇城陷落而不救。而我天师宗虽力量微薄，却愿与陛下同生共死，匡扶社稷，这才是真正的正道。他永远都是这样，永远都不听我的。占了这破罐，阻了我大晋这么久的龙脉，该杀的这些妖魔鬼怪不杀，如今我身陷绝境，他却袖手旁观。好，玄冥真人，待剿灭妖魔，朕必铲平蜀山。届时，天师宗当为天下第一宗门。陛下，此乃万灵护国阵，只需引流民入城，以众生愿力为引，便可筑起不朽屏障。虽有些许牺牲，却是为了保全更多人。
为了大晋的国本，为国捐躯是他们的荣耀。待朕扫清妖孽，剑心，还有我那好皇妹，哼，你们都该死！大晋不需要你们这等虚伪之人。剑心，皇定要你100倍偿还！心不静，棋便乱了。有什么要问的，说吧。师父，皇姐她现在重伤在身，又被玄冥真人蛊惑，我该怎么办？她毕竟是我唯一的姐姐了。她选了她的路。可是玄冥真人所图绝非忠心护国，那万灵护国阵，我在蜀山古籍中见过类似记载，那根本就是灭绝人性的噬魂炼血之阵。皇姐她会被骗的。师父，您早就知道，对不对？年纪之小，一切为何不阻止？若您早些出手，皇姐她就不会落到今天这步田地。一个执意赴死的人，你拦得住他几次？他要的不是真相，而是能让他握住权柄，扫清一切障碍的力量。玄冥给的正是他所求，你要救的是一个早已不愿回头的人。那如今该怎么办？我还是想护着他，护着大剑，那是我唯一的亲人，唯一的家了。若真的放不下，那就让自己变得足够强。师父，请教我。如今我虽有紫影青锁，却无法随心驾驭，更不懂得如何让双剑合璧，发挥其真正威力。好，今日为师教你流霜双影诀。欲合其臂，非强控其形，而须先悟其性。屏气凝神，将你所有感官都集中在你的青紫双剑上，剑诀在心，不在形。师父，我悟了。圣上有旨，女帝仁德，不忍苍生受苦，特设万灵护国大阵，护我大晋国本。凡入阵者，皆受龙脉庇佑，妖魔不侵，速速入城，共抗妖祸。有救了！陛下没有放弃我们呢！快进城，进城就有救了！师傅，快看，七彩的云，好漂亮！姐姐，师傅，我不是，我拿来御膳房新做的桂花酥，吃着吃。没规矩，在师傅面前怎么能说偷？站在这观星台上，看到的不仅是云霞夜景，你们将来要看的是这天下山河，是万家灯火，是百姓安居。我要像父皇一样，守护大晋，让所有人都能安心看晚霞。我也要帮姐姐。证明？我绝对要证明给你们看。剑心，你不帮我，总有一天你会求我。陛下，流民已尽数入城，只是阵法需至纯愿力为引，然人群之中有些许老弱病残，行动迟缓，滞留阵眼之处，恐污了愿力。不过他们若是能为国牺牲，已是他们的造化。为帝者，可权衡，不可冷血；可决断，不可无情。准了。
龙脉复苏了！天佑大晋，陛下万岁！啊，国师千岁，我们有救了，我们有救了！为大晋捐躯是你们的荣耀，陛下会记住你们的功绩。我不想死，放我出去啊！求求你们，我们不是妖魔，为什么要这么对我们？诸位，贫道知道你们心中有怨有惧，但请想一想，城外是何等的人间炼狱，妖魔肆虐，亲人离散，而皇城是我人族最后的希望。如今女帝陛下与贫道以无上阵法聚集众生愿力，护佑着最后一方净土。你们的牺牲不是白费，你们的血肉将化为不朽的屏障，你们的魂魄将融入大晋的龙脉，你们的子孙后代将因你们今日的付出而得以存活，这才是真正的大功德。对，为了大晋，为了孩子，为了国家，我要为了国家付出一切。只有有国才有家，我愿意为了国家付出一切。下一个。我不想死，我还有家人，放我出去。也罢，既然你尘缘未了，贫道也不强求。诸位都看到了，陛下与贫道并非滥杀无辜，若有不愿者，可自行离去。但为了大阵的稳固，尔等的家人亲眷需留下，待事成之后，陛下必有重赏，让他们一生衣食无忧。你的愿力，贫道便替你收下了。这就是力量，绝对的力量。此地官吏贪墨真财2款，虚肉百姓，按律当斩。限2米尽数取出，按人头发放，不得有误。你看，为帝者，手中之剑当为何而挥？师父，我明白了，我一定会让大晋百姓过得好，再不会让他们流离失所。假仁假义，若真有无上力量，当年为何不直接杀光妖魔？为何要留下滔天性命？你的慈悲不过是懦弱，你的守护不过是束缚。剑心，你看好了，这才是真正的力量，能守护一切的力量。剑心，武乾云，等着吧，待朕神功大成，定要你们跪在朕面前，亲眼看着你们珍视的蜀山，你们想要守护的苍生，还有你们那可笑的道义，在朕的力量面前，通通化为灰烬。诸位都看到了，妖皇陛下心心念念的只有找剑心复仇，至于我族称霸人间的大业，他根本就不当回事。人族如今内乱，皇城虚弱，正是我族席卷天下的大好时机。他却只顾着疗伤，想着怎么跟剑心拼命。我看他是被镇压了10年，胆气都被磨没了。饕餮只顾私怨，不念族群，如何配统领我等？
没错。哼，何必跟着一个饕餮混？当年他害我们都被封印了。对呀，现在就是最好的时候。吴尘，你来做什么？诸位所言句句在理，饕餮心中只有百年私仇。他若真在乎妖族荣光，真在乎诸位跟随他征战多年的情谊，此刻就该带领我们趁人族皇室内乱，龙脉动荡，一举攻破皇城，吞并沃土，让我妖族儿郎尽享血食，称霸人间。整个妖族的命运都绑在他一个人对剑心的执念上，诸位甘心吗？甘心永远只做他复仇的棋子吗？吴尘，你有何高见？饕餮的力量源于上古血脉，而我的力量却能融合两界之长。若由我统领，吞噬人族龙脉，炼化天下生灵，我妖族将不再是偏安一隅的妖，而是这天地间唯一的主宰。形似三分，神未至。剑意不在于贯，在于破。师傅，等我练成蜀山最高剑诀，是不是就能像您一样一剑斩妖，守护大晋了？啊，姐姐好厉害啊！这些字我都认不全。剑道在心。如今小云的双剑之意已初具规模，凌厉而坚韧。噬魂真长，血染龙气，大晋的国运根基，这次怕是真的要断了。放开我！我要见女帝陛下，我要见皇姑。陛下，不可呀！他们可是陛下的血脉亲族，以此邪法献祭，有伤天和，更失人心呐！李尚书，你口口声声血脉人心，可曾想过他们的牺牲能换得龙脉重塑，能护住更多五姓子孙乃至天下百姓？你此刻阻拦，才是真正陷大晋于死地。陛下，老臣并非阻挠救国，只是此法绝非正道啊！剑心真人当年，休要再提那个懦夫！他若有心救国，10年前就该彻底了结一切，而不是守着个破关留祸至今，利益元中勾结外敌，乱我军心，意图阻挠护国大计。拖出去，斩立决，其家眷全部投入阵眼。哎，听说了吗？我家三叔公也被征召入阵了，都怪那个剑心，若不是他当年养虎为患，我们何至于此？就是，蜀山算什么名门正道？眼看着我们家破人亡，他们却袖手旁观。只有天师宗，只有玄冥真人还在苦苦支撑，保护我们。诸位乡亲，女婢陛下为护国运，不惜以自身精血为引，催动大阵，以3日未出关。我们当感念陛下与真人之恩德，同心同德，共度难关。剑心，如今妖族肆虐，皇城危在旦夕，天下苍生陷于水火。您身为蜀山弟子，正道魁首，岂能一直隐居不出？还请出山主持大局，斩妖除魔。您真要眼睁睁看着天下生灵涂炭，看我蜀山千年清誉因您蒙尘吗？若不是当年您留下祸患，大晋何至于此？如今大错已成，还请您出山弥补。
龙危在旦夕，难道妖魔已经大举攻城了？皇姐她……外面太吵了，钱云，你去处理一下。若连这点场面都应付不了，将来下了山，只会更麻烦。师父正在静修，不见外客，诸位请回吧。吴千云，你也是皇家血脉，如今国难当头，你竟助他避世不出，此事关乎天下安危，岂容你一个小辈在此阻拦？让开！师父不见客。得罪了。啊！怎么会这样？长老，我们打不过呀！方才那合击之力，足以重创寻常化神修士。钱宇竟然能如此轻易地挡下。吴千云，你还要护着他到几时？你那皇劫倒行逆施，以万千生灵为祭，设下噬魂血阵，如今的皇城早已是人间炼狱，他已堕入魔道。你身为其妹，竟还在此助纣为虐，我蜀山清净之地，容不得你们这对邪恶师徒。万灵为戒，皇姐她到底做了什么？明法，有事去找掌门。再敢在此聒噪，休怪我剑下无情。哼，我们走，去找掌门评理。师父，弟子错了，弟子想下山，去看看皇城到底发生了什么，看看皇姐她究竟变成了什么样子。起来吧，这些年你为我守惯，已做得够多，如今也该去走你自己的路了。想去就去吧。师父，外面有鬼，钱云害怕。不怕，师父在，什么鬼都进不来。睡吧。此物你贴身带护，危急之时可保你。师父，对不起，无论皇姐做了什么，你永远是钱云的师父，也永远是大晋的帝师。10日之内，集结所有妖族部众，兵分3路，给本皇将大晋南境3郡——澜沧、赤水、清渊，彻底化为焦土。本皇要人族血流成河！本皇的话，你们没听见？妖皇陛下，屠灭3郡，耗费10日。且人族如今龟缩皇城，依仗那诡异大阵，我等为何不集中力量，直捣黄龙，攻破皇城，占据那最富饶的中州沃土？现在大晋气运亿万血石尽归我族，岂不比泄愤般的屠戮更为有利？你在质疑本皇？不敢。属下只是想问陛下心中所念，究竟是妖族霸业，还是与艰辛的私人恩怨？
陛下，你若执意将全族之力压在与剑心一人的生死对决上，置我族千秋大业于不顾，那么恕我等难以从命。人族内乱正是天赐良机，您若不去，我们便自行攻城略地。你们是要反了？陛下息怒，您伤势未愈，万不可动怒伤神。诸位妖王也是一心为了妖族未来，言语或许急切了些，但忠心可见呐。诸位，陛下被朕10年，心中郁结，欲寻剑心了断，此乃强者尊严所在。我等身为臣属，理应体谅，更该竭力相助才是，怎可在此内耗，让人族看了笑话？滚！现在就给本皇滚远点！诸位也看到了，饕餮心中早已没有妖族，只有仇恨。他迟早会将所有力量，乃至你我性命，都压在那场与剑心的对决上。与其被他拖着陪葬，不如我们自己做主。请说一下此事，我们该如何？没错，此事该怎么办？待他与剑心决战，必是两败俱伤，或一方力竭之时，那时我们便以驰援为名，联手偷袭，夺其妖皇本源。届时本源之力由我们共享，人族疆土由我们共分，再也不必听一人号令，再也不必为一人私怨赌上一切。诸位以为如何？好。陛下，万灵护国阵已成，威能无匹，但阵法久未实战，需稍作演练，熟悉其力，方能于妖魔来袭时发挥极致。蜀山恰是绝佳的试阵之宝，亦可让那些自诩超然的剑修知晓，如今之大晋，何人做主？玄冥真人所言极是。也不知道黄姐如今到底变成了什么样子。那是什么？好可怕的气息啊！是妖魔打过来了吗？这光是从皇城的方向来的，难道？难道真的是黄姐道行逆时，以1000生灵为计，设下噬魂血阵？黄姐，这真的是你做的吗？吴千羽，他疯了！他竟敢对我蜀山庇护下的凡人动手！掌门，我们还需让剑心出面，毕竟剑心可是大晋的国师。哼，此等魔头，屠戮生灵，人神共愤，我蜀山岂能坐视不理？剑心是他师父，必须让剑心解决。掌门，万不可再护着剑心了。请掌门速速定夺，如今我们该如何是好？请掌门定夺。走吧，去剑心所居住的地方看看。
剑心，皇城邪阵已公然屠戮我蜀山庇护之民，数百无辜生灵瞬间湮灭，你还要在这竹局中做到几时？难道真要等到蜀山染血，苍生静默，你才肯睁眼看看这人间吗？剑心师兄，此事因你而起，请您解决此事。剑心师兄，此事只有你能解决了。当年您要是把这些妖魔都杀了，便不会如此了。师父，五千余，一如魔道，玄冥所布，飞护国阵，乃噬魂炼血之邪阵。他每动用一次此阵之力，便吞噬无数生魂，离人之一字，便远一分。待他彻底与那阵同合，便是血魔降世，再无回头之路。剑心，一切有违法，去做你该做的事情吧。师父，一个人若执意走向深渊，旁人纵有千般道理，万般戾气，又如何能拦住一颗决绝赴死的心？他能听见的，早已不是道理，只是他自己想听见的声音罢了。也不知道剑心师兄会不会出手。要我说呀，直接把剑心师兄赶出去收拾烂摊子就好了。我等蜀山哪有过这种时候？没错，这种事情就应该一人做事一人当。说到底，还是剑心师兄的问题。行了，赶紧去加固护山大阵，安抚山脚下幸存的村落。此事掌门自会定夺的。同时对皇城方向保持着最高警戒。剑心，100年前断族之辱，实在镇压之仇该了结了。3日后，断天崖上你我生死一战，若本皇败，妖族100年之内绝不犯你蜀山寸土；若你败，我便将你碎尸万段，让你神魂俱灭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此战只决你我，不论族群。啊！这妖皇疯了吗？竟然直接下战书给剑心师叔！都是他惹的祸。现在妖皇找上门来，又要连累我们整个蜀山。这个剑心真是我蜀山的祸胎。此战你应是不应？应。你可知此战胜负牵动甚大，若有不测。饕餮他虽偏执入，却也众怒。此战非关族群，只为私欲，是他的执念，也是他身为妖皇最后的骄傲。妖亦有心，他的心被困在了100年前那一剑，困在了镇魔关下那10年。此战是他为自己寻的解脱，也是我与他必须了结的因果。蜀山上下备战！然此战乃剑心与妖皇私怨，非我蜀山与妖族之战。未得号令，不得擅入断天崖。饕餮自寻死路，竟与剑心单挑，断天崖之战，两人必是全力相搏。无论谁胜谁负，最终必定是两败俱伤或一方力竭。届时，我们便以驰援妖皇为名，同时出手，目标先合力击杀最虚弱的饕餮，夺取他的妖皇本源，然后再趁剑心力竭将其围杀。蜀山必乱，人族胆寒，这人间便是我们的了。同时背叛妖皇与剑心，是否太过冒险？诸位，你们还想被他当作复仇的工具使唤多久？想想他这100年来，心中可有一刻真正装着妖族霸业？可有一刻将你们的生死族群的未来放在他那可笑的尊严和仇恨之上？真正的皇者为族群真正的利益而战，
而非为私人恩怨赌上整个妖族的命运。夺其本源，我们共享力量；共分人间，我们同享尊荣。这才是强者该走的路，做自己主宰命运的王嘛！干，就干他娘的一票大的！说得对，谁当妖皇不是当啊？老子不想再给他当枪使了。好，断天涯决战，以我为号。好，很好。狗咬狗，一嘴毛。玄冥，随朕暗中前往断天涯。朕要亲眼看着这两个挡了朕道路的人是如何收场的。陛下英明，观摩当世最强二者之战，对陛下感悟力量大有裨益。若他们能同归于尽，自是最好。同归于尽，那太便宜他们了。朕要亲眼看着剑心败亡，看着那妖皇吞噬蜀山，然后再用朕这万灵大阵将剩下那个也一起炼化。很快朕就让你们全部都去死。好啊，打吧，打得越惨烈越好。无论是重伤的饕餮，还是力竭的剑心，乃至武前羽催动大阵后可能出现的破绽，都是我天师宗窃取力量登顶天下的绝佳机会。蜀山，你们占据天下第一的名头这么多年，终于要覆灭了。听说了吗？妖皇饕餮要和那个蜀山的剑心在断天涯决一死战了。什么剑心？我看就是个祸害。要不是他当年心软，哪有现在这么多事儿？我三舅家就是被妖魔给屠了满门。谁说不是呢？现在到处都说咱们陛下是为了镇压他留下的祸根，才用那什么万灵大阵的。咱们陛下也不容易啊。师父，你为天下苍生做了那么多，到头来却要背负这样的骂名。不过我信你，你一定会赢的。这100年，我每一天每一刻都在想如何撕碎你，如何破掉你那该死的诛仙4剑。你错了，即便再过100年，你依旧不是我的对手。100年前我出手震你，非因你为妖，而是因你心中无法遏制的吞噬之欲，对苍生毫无怜悯的暴虐，以及不知止步的狂妄。住口！若不是你，我妖族早已占据人间沃土，何须在贫瘠之地苟延残喘？你这伪君子！不过，现在的你，看着那些你曾守护的人类背叛你、辱骂你，是不是终于失望了？是不是觉得他们根本不配你拯救？你如今的冷血，倒是与我等妖魔越来越像了。万般执念，皆为心魔。你困于仇恨，早已迷失了本心。我最讨厌的就是你这副高高在上的说教嘴脸，给本皇死来！
你看不起我，觉得我不配你出全力，还是这么高高在上？好，好，好，今天我必拉你下神坛！这是我燃烧3成本源妖力的绝杀，剑心，这一次你肯定接不住。这家伙还真比自己想象中的强。无尘，为何还不动手？那剑心明显未尽全力，游刃有余。没错，再等下去，万一饕餮那疯子耗尽了妖力，剑心还有余力，我们岂不是要面对一个全胜的他？再等等，饕餮已被激怒，攻势虽猛，破绽渐多，剑心不出杀招，必有原因。等一个他们气机牵引最烈、最为投入的瞬间，绝佳的机会。哼，剑心啊剑心，你可千万不要怪我。我最看不起的，就是这种背信弃义的人。本皇与剑心一战，岂容尔等卑鄙小人插手？滚！看到了吗，剑心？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徒弟，这就是你曾经拼死保护的好人类，现在感觉如何？与他们相比，是不是觉得我们妖魔反而更坦荡一些？我们顶多只是吃人果腹，而他们却会从背后痛穿自己恩师的脊梁。大劫将至，天欲其亡，必令其狂。就是现在，动手！你只是沉溺于剑心的丝绸，早已不配为皇。你的时代结束了，这妖皇之位，这妖族的未来，将由我来主宰。剑心，你帮他？你竟然帮这个妖魔？你疯了不成？那又如何？剑心，你救他？他可是一心想要你的命啊！你这算是什么？惺惺相惜吗？还是说你这个伪君子终于装不下去了？
帮我。诸位妖王，还等什么？先合力宰了剑心和这残废的饕餮，他们的力量我们共享。言之有理，先除大敌。妖魔还真强啊！哎，没办法，谁让剑心师兄心软呢？对呀，本来就是剑心师兄自己惹出来的事情。行了，你们一个个的，虽然此事的确是剑心的问题，但毕竟是你们的师兄，尊重点。此事剑心会解决的，你们无需一个个的在这里说这些。手势虽稳，却难以反击。这要是拖下去，对他不利。为什么到了这一步，他还要护着我这个宿敌？明明我一直扬言要杀了他，为什么？去死吧！都给朕去死！我很好，前所未有的好。错的是你们，是你们这些虚伪的人，阻挡朕的大晋之道，奸心伪善。明明当年可以杀光所有妖魔，却偏偏只是这样。错的都是你们！滚开，否则连你一起杀！为什么连你？为什么？陛下，哦不，武千羽，从头到尾，贫到要的，都只是这大晋龙脉的气运，和你这身以万灵练就的血煞之力罢了。你以为我真的会在意什么大晋江山，什么天下苍生？你不过是我攫取力量的容器和工具罢了。姐姐，师傅，我以后要当天下第一剑仙。第二万列，拜托，言师了。姐姐，等等我！
姐姐，你挺着，我现在找师傅救你。没用的，小云，这次我要死了。不会，才不会呢！师傅这么厉害，一定能救你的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等到时候跟师傅好好的道歉，师傅会原谅你的。我生计和大战连在一起，如今力量全部都被吸走了。小云啊，其实这才是我应该的报应。父皇、师父、云儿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。姐姐，姐姐！剑心，你为护着废妖已经耗费太多灵力，我看你还能撑多久？哼，100年来，你蜀山一直压在我天师宗头上，今日终于轮到我来踩碎你们这天下第一的虚名。去死吧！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，最后竟然是这样。你为什么要救我？在皇城山，你镇压我，刚才他们偷袭我，你明明可以不管，甚至可以趁机了结我。100年前，大晋北境忘忧谷寒潭边，一只左翼被猎妖剑矢贯穿、奄奄一息的黑鳞幼兽，蜷缩在枯草丛中，等待着死亡或更残酷的命运。那只幼兽记住了恩情，他发誓，若能活命，修炼有成，定要报答。多年后，他修为大成，回去寻找，却只在寒潭边找到一座简陋的衣冠冢。他以为恩人早已陨落，悲痛之下，便年年隐秘前往祭拜。你怎么会知道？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有些路要自己走过。100年前我救你一命，是因不忍见幼灵夭折；今日你为我挡下那一劫，是因你骨子里不屑偷袭的骄傲。我此刻救你，是还你这一党之情。没想到最后竟然是这样。我恨了你这么多年，你竟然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剑心。我
万般皆是命，万般皆是缘。这是我欠你的。做梦，想让我死没那么容易，天下应该是我的。不，想杀我不可能，没想到还是我小看这个饕餮了。我们天师宗才是第1名，你们蜀山根本就是垃圾。现在就要快点解决了，不然钱玉以子清为引，布天地寂灭剑阵。万剑归宗。想杀我？做梦！这是什么？不可能！我是不可能死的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不想死，我想当天下霸主。我们天师宗才是最强的！这一次是真的结束了。万般都是命，半点不由人。小玉，我们走吧。师父，您原谅姐姐了。武乾云登基为新女帝，于废墟之上重整大计，废除一切邪法，开仓放粮，安抚民我，天下渐归安宁。还真是命啊，又碰到你。这次我来做你师傅，必不让你走入歧途。